大家好，那现在要教学的是新增组织。好，我们要如何新增组织呢？一样，我们先直接进到我们的账号里面，好，点选个人资讯与组织这个箭头，把它点下去。好，那再点选右手边这个我的组织，再点一次。好，我们看左上角这里有一个新增组织，按进去。那第一个有组织名称，好，那我们就随便选一个，比如我们选大庄农场。好，那那里面又有细项组织类型，还有农粮品生产者、畜产品生产者、水产品生产者。那你是农粮品，你就选农粮；畜产，你就选畜产。那如果你都是的话，它总共可以重复选项，总共可以达到六个。好，那这六个，好，譬如说我们也是加工，也是销售者，也是物流者。好，那这样我们。组织类型选完之后，好，我们在这个加号这边按一下，好，那这样你的组织就新增完成，好，按确定。